这对锋利的指甲不去做美甲简直太可惜了。这是一只又萌又呆的小金熊，它既可以让任何看到它的人忍不住的想要撸一把，也可以同时重创任何潜在的咸猪手。它的学名就是猪食蚁兽。本期节目带各位老铁一起走进神秘的亚马逊，喜欢的请给个评论和关注，帮忙长按点赞3秒为我们加油吧。小金熊是一个爱睡懒觉又挑食的家伙，看完你们也会和小编一样怀疑它是怎么长大的。这对金钩既是小金熊寻找食物的工具，也是防御天敌的武器。小金熊利用这对金钩在树丛间做到了无障碍通行。森林里活跃的蚂蚁是小金熊的最爱。在小金熊的世界里，有一种距离叫做不是你不在我身边，而是我得保持清醒，这样才能来到你的身边。是的，你绝对没有看错，这货又在路上睡着了。要是小编也有这个随时睡着的能力，也就不会失眠了。大家羡慕这样的技能吗？好不容易来到了白蚁的巢穴，却发现这一窝白蚁不对今天的口味，算球吧，重新找一窝。这是一只在建造新家的蜂鸟，它正在用蛛丝和草叶建造自己的新家。这样高科技的新家往往需要通过几周时间的努力才能达成，而且还必须时刻小心其他蜂鸟绊到截胡。在乔迁新居之后，蜂鸟迫不及待地产下了一枚洁白的蛋。虽然这枚蛋比指甲盖还要小一点，但至少出生得很快，只需短短7天，小蜂鸟便诞生了。为此，蜂鸟妈妈必须加倍工作来养活自己和孩子。都说人无远虑必有近忧，蜂鸟也一样，谁都不知道意外和明天那个先来。旱季即将结束，蜂鸟妈妈的新家即将迎来暴风雨的考验。在一场无中生有的暴风雨后，蜂鸟妈妈家破鸟失。蜂鸟妈妈看到空空荡荡的新家，心急如焚。还没有独自捕食能力的小蜂鸟，在雨夜里被不知吹到了雨林的哪个角落。为了家人团聚，小蜂鸟必须大声呼叫，这种独特的呼叫能穿透整个雨林。很快，蜂鸟妈妈通过听声辨位找回了自己的孩子。所以屏幕前的你遇到危险时，也得用上最大嗓门哦。都说不爱蹭痒痒的侧颈龟不是一只好王八，这话怎么听着这么别扭呢？在这样的大晴天里，侧颈龟们最爱的就是做日光浴了。为此，一场乌龟争霸大赛即将开幕。在乌龟的世界里，体型决定了一切。体型小的永远别想挤上这根豪华枯木床，枯木床上不断的有侧颈龟在推搡，不断洗牌晒着日光浴。当枯木上安静后，侧颈龟们还不忘用眼泪洗一下自己的眼睛。就这恒久远的一滴，把附近的雄性蝴蝶都给吸引来了。在蝴蝶的世界里，真爱永远都是咸咸的味道。蝴蝶在交配的时候，雄性蝴蝶会把采集到泪水送给雌性，真的是一滴永流传。屏幕前的老铁，你的爱情是啥个味道呢？创造不易，点赞加关注，精彩不迷路。我们下期再见。